荸荠猪鸡火锅。在你们点这些东西，你们是喊个哪名字？是先做个吃。平时我就拿鸡来煮荸荠，涮个火锅，鸡让冷水下锅，等水涨了把木子倒干净，然后放草锅、姜，还有削好洗干净的荸荠，开最小火煮半个小时。起锅前10分钟放适量的盐，煮来鸡肉鲜嫩爽滑，鸡汤清爽鲜甜不油腻，大人娃娃能爱喝这个汤。没有啦。好了，还想来尝一尝，好不好喝？好喝啊！这个天气嘛，拿这份汤涮火锅最要得了。再配上老陶卖的这份肥牛腱，相当好吃。今日硬是卖了，自己呢就轮着吃半斤。为什么我俩跟他算斤呢？切点蘸水3件头，倒点毛毛盐，加点味极鲜，还挤下点蚝油。加点老陈醋，入醋我们家放点糖，炸牙签热热炼的油辣子整点进去，倒一勺鸡汤。今日的蘸水就调好喽，等不得了，先蘸开鸡试试。硬是口水的咽极咽了。这份肥牛是拿牛前胸。一大块的切真空，按的饼按，然后嘛又把它切成小块，放在那个薄片机上，包成这份就得倒口薄的肉片。因为饼着切的又薄，所以它就会打起茧来，所以它的名字就叫肥牛卷。吃一嘴下去，满嘴都是肉香，还得老头子老早早就起来洗的毛的。今日呢就剩得3片，自己吃呢。瞧那肥这点肥牛卷，实际上涮出来的肥油就化了，但是些胸口油，脆脆呢，奶香呢。老陶说我配出来蘸水拿来拌粉条，那好吃。我也是来试试，拌点粉条，加一块肥牛，爽倍快乐。荸荠猪比欧给奶好吃，又甜又脆。吃清汤火锅一定要上豌豆尖。只有豌豆尖才能涮出这锅汤的鲜甜。明日还是冷呢，你们赶紧去煮火锅吃去啊！